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芥末饼干，让我们鼓足。好，恭喜这位幸运的粉丝，你抽到的是芥末饼干，吹到了是吧？吹到了，是现场就要吃掉，现在是不是？好，哇，来，太刺激了，芥末饼干，你可以选择一口吃两个，一口吃两个。你平时吃芥末吗？我平时吃饼干，不吃芥末。那太好了，来吧，我们就是喜欢看不吃芥末的吃芥末。好大一片啊！有水。我不是。没有，我看你没反应啊。味道还行。还没有上头。哇、哦，好大的味道。要不你别浪费了，你还好吗？来来来，要不要喝点水？哇，眼睛里面已经全是眼泪了。